狂风暴雨，风墙宇宙，车子骑不动，人也站不好。台风无情狂扫台湾，哗啦哗啦大雨也像巴掌一样无情的往脸上扇。民众出个门遭受风雨摧残，好苦啊！但雨水如果喷进眼睛，导致急性过敏性结膜炎，那更苦啦。结膜其实就是眼球最表面的一层黏膜，发挥润滑眼球表面，抵御外来入侵。一旦结膜炎，就是说外来有细菌、脏东西带进去，感染了，发生发炎的现象。雨水脏脏让眼睛痒痒，又肿又痒，这双手要是不安分，去揉去止痒，急性过敏性结膜炎恐怕越弄越严重。急性结膜炎就是俗称的红眼症，经由细菌或是病毒感染，结膜部位会出现红肿、分泌物、有异物感，甚至耳朵前方的淋巴肿大。急性结膜炎侵犯到角膜形成疤痕，最严重恐怕导致视力衰退，无法恢复。疤痕有时候在我们的这个角膜上面可能会持续一段蛮长的一个时间，位置刚好是在我们的视轴正中心的话，那就可能影响到我们的视力。尤其是戴着隐形眼镜还被雨水喷进眼睛里面，医生提醒民众可以到了目的地再戴隐形眼镜，可以降低感染机会。如果眼睛周边有雨水，可以直接选择洗脸，用干净的毛巾卫生纸把雨水擦掉，或是用生理食盐水冲洗眼睛。在我们外面的这个细菌滋生会比较多，接触公共场所，接触这个有染物的这些细菌或病毒进去，比较常见的几个来源像是肠病毒啊，或克沙奇病毒啊。医生也提醒，急性结膜炎的传染力几乎是100%，所到之处都会留下病菌。最重要的就是眼睛被雨水喷到，一定少揉眼睛，避免结膜炎找上自己。东森新闻吴财贤、蔡孟俊台北报道。